大家好，我是小华，今天来跟大家介绍精油周边小工具的使用。那首先让大家来认识一下多特瑞有哪一些容量的精油呢？来，第一个就是15ml 精油，相信大家最不陌生的就是这个15ml 的大容量的精油装。然后再来呢，还有这个就是5ml 的精油，那通常它会比较常出现在价高难萃取的精油出现哦，像是玫瑰精油、日本快木精油，或者是这个檀香木精油等等。那这个5ml 小容量的话也非常好携带哦。另外的话呢，有这个滚珠式的10ml哦，它这是10ml的容量哦。那它是滚珠的设计，方便我们可以直接涂抹使用的一个滚珠瓶。那大家都知道了，我们总共有这3种容量的一个呈现哦。好，接下来教大家怎么开启这个精油瓶。那你会看到市售可以找到这种类似开瓶器的精油开瓶器。那开启的方式很简单哦，大家可以打开精油瓶，好，利用这个开瓶器的设计，前后，当当，这样就可以帮大家打开了。那假设你没有这个开瓶器的时候怎么办呢？没有关系，好，我们把它盖回去。好，你们留意一下这个瓶子里面的设计，瓶盖设计里面其实它是有卡榫的，那大家可以利用这个卡榫的设计，然后一个杠杆原理，好，我们大概斜的哦，45度角，好，这样一样可以帮你打开哦，非常的简单。其实有时候小华反而不喜欢用这个开瓶器，我直接喜欢用瓶盖头就帮我的精油打开。那这个5ml的开启方式也是一样哦，来，我再开一次给大家看。好，你看，好，这个卡榫的方式一样。好，哎呀，稍微需要一个角度。好，这样就打开咯。大家可以赶快试试看手边的一个精油。那这个滚珠瓶的开启方式也是一样哦。好，滚珠瓶它一样里头也有这个卡榫的设计。好，那我们利用卡榫的设计来帮这个瓶盖打开。好，那我们可以利用这样子稍微45度角，这样有看到吗？好，那有没有发现它已经开启了？开启之后，我们就把它打开。利用这样的瓶身打开之后就可以开启咯。所以有没有非常简单？如果你外出没有带开瓶器的时候怎么办？就可以巧妙的利用这个瓶盖身帮你开启精油咯。那接下来介绍这个椰子油的好物，就是椰子油压头。那我们精油在使用的时候啊，必须靠椰子油来稀释，涂抹在身上哦。那通常没有椰子油压头的时候，我们是直接打开一滴一滴来做稀释使用，对吗？那会建议大家可以去购买这个椰子油的压头。那更换成这样子以后啊，非常方便使用哦。当我需要涂抹的时候，我只要把精油滴在手掌心，然后椰子油压一下以后，混合之后，我就可以直接涂抹在我需要的患部身上哦。所以可以建议大家去购买这个椰子油压头，方便您来做涂抹使用。接下来介绍大家最常见到的喷雾瓶。喷雾瓶的话有2种的这个款式呈现哦。第一种的话是这种铝制的喷雾瓶，那第2种的话是这种塑胶 PP 的喷雾瓶，那第3种的话是这种玻璃制的喷雾瓶。那它们的用途是有不太一样的哦。像这个铝制的喷雾瓶，它比较适合在有加水纯水的一些配方中，像是现在必须要做这个洁手，所以我们常会用精油来做抗菌洁手喷雾，所以这个铝制喷雾瓶就可以来做抗菌洁手喷雾。或者是夏天开始渐渐热了，我们可以利用薄荷薰衣草来做这个清爽喷雾、凉爽喷雾。再来，夏天到了，很容易户外蚊虫叮咬，也可以用这个铝制喷雾瓶来做防蚊喷雾使用哦。那另外像是多特瑞啊，有在卖这个保卫抗菌洁手液喷雾，那这个用完以后啊，建议大家不要丢哦。那它这个塑胶 PP 的这个材质设计，适合可以做精油的一个配方喷雾，所以大家可以再利用手边的精油，像是保卫、牛至、茶树或尤加利，再来做一罐属于自己的洁手喷雾带出门。好，再来像这个玻璃的喷雾瓶呢，它很适合使用在加了纯椰子油配方中的一个喷雾使用哦，因为关系到它的这个管状的大小。那这个就很常适合可以拿来做什么的喷雾使用呢？像是可以做这个香港脚喷雾，或者是灰指甲喷雾的时候，都可以用到这个喷雾瓶哦。所以大家可以利用这些方便的周边小物来帮自己调配一个使用的配方。接下来推荐大家这个拍拍瓶的容量。
那这个拍拍瓶的话，它是有2ml跟1ml的设计，然后它很适合在假设你今天要外出的时候，建议大家可以把精油装到这个拍拍瓶，然后加上椰子油稀释，那你们就可以直接带着这一小包外出放在包包中，那有需要的话随时就可以使用咯。那再来呢，这个拍拍瓶你看一下它的这个出油孔的大小其实是非常小的哦。那何谓拍拍瓶呢？它不会直接滴的出来，那请你拍拍它的屁股，来大家去看拍拍它的屁股，有没有看到？好，那就会有出油出来，所以称为拍拍瓶。那所以大家手边有拍拍瓶的时候，记得是要这么操作哦。那也因为它的出油孔非常的小，出油孔非常的小，所以非常推荐使用在这个2岁以下，尤其是新生儿使用的一个容器哦。因为它的出油量小，会等于我们一般的这个15ml精油1滴的1/3到1/4滴的一个容量，所以非常适合在2岁以下小宝宝或是新生儿使用的一个稀释比例。那大家可以利用这个拍拍瓶来做操作，然后你可以直接装在这个拍拍瓶里面使用，然后直接拍1滴以后，再加椰子油稀释之后，就可以符合给2岁的小宝宝或者是新生儿宝宝使用的一个稀释安全比例哦。我们拥有了精油以后，所有的身上保养品就可以 DIY 自己来哦。好，另外我先介绍这个像10ml滴管头的，那这个滴管头非常方便使用，像是我们有一个花样年华精油，它虽然是滚珠瓶的设计，但是它是原油哦，必须要稀释之后才能使用。那我们就把它更换成这个滴管头，然后方便我们来做稀释的一个调配哦。那调配的部分呢，建议大家除了使用椰子油来做稀释调配之外，像我们在脸部的护肤、身体上保养护肤的部分，也可以建议大家用乳液。乳液的话，我们多特瑞有无香精乳液跟玫瑰护手乳。那这2个虽然是护手乳，但是它的这个分子都非常细小，很好吸收。那大家都可以去购买这个像是乳液空瓶或是乳液罐来做这个保养品的这个 DIY 的调配。那这种大罐容量的话，就非常适合做可能身体乳或者是易肤乳，或者是湿疹等等方面的这种身体乳，涂抹的范围比较大，所以你可以买大容量。那这种乳液罐的部分就很适合大家可以来做调配我们的脸部护肤的日霜、晚霜的一个调配哦。所以大家利用你手边的精油各项的一个功效，帮自己调配一个属于专属 DIY 的一个配方吧。精油用完了怎么办？空瓶千万不要丢掉哦。多特瑞的精油空瓶是属于加厚的，又很耐摔，所以建议大家可以留下来做2次的运用。我们可以购买这些周边的小物产品，像是滚珠头、滴管头或者是喷雾头的部分来做2次的使用。我比较常会使用在像是流感疫苗配方，我会将15ml的空瓶拿来换成滚珠头，调配一个流感疫苗配方，就方便我每天晚上帮小孩子涂抹流感疫苗哦。再来呢，滴管头的设计也非常简单，我也会使用在是像长高高精油配方或者是流感疫苗配方，换成滴管头以后方便涂抹使用之外，像是比较浓郁的精油，像是岩兰草、广藿香或者是没药精油等等，因为它的精油比较浓郁，大家也可以更换成滴管头的方式，那方便你们调油来使用哦。最后这个喷雾头的一个更换也非常方便，空瓶不要丢，我们可以拿来做很多喷雾的配方使用，像是香港脚配方啊、环境喷雾配方或者是脚臭臭配方，都可以换成这个喷雾瓶头的一个设计来做使用。所以空瓶是不是非常的方便又好用呢？千万不要丢掉哦。